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来到健康线上午茶会，我是千禧之爱健康基金会的心理。我们今天再次的邀请到前台湾脑中风病友协会理事长，也是我们现任台北荣总医务气管部部主任彭家勋彭主任，来跟我们聊聊，就是脑中风这个接着要如何预防跟治疗的议题。主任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那上集影片中我们已经提到就是脑中风的危害，而且主任也提到说要怎么识别就是在这个刚早期一发生的时候要怎么识别脑中风。好，那我们今天就要接着请主任来跟大家说明脑中风分为什么类型，那各种类型的中风有什么差异。我们脑中风大概分作两大类型，因为我们的血管呢，第一个它有可能会堵塞，那也有可能破掉。想要堵塞呢，它就会造成缺血性的脑中风，这个占多数，大概占中风的7-8%。哦，是。那出血呢，就是血管破掉，我们普通称为脑溢血，大概占2-3%。是。那各个不同的这两大类的中风呢，也有它一些造成原因的不同。譬如说缺血性的脑中风，它可能是大血管慢慢硬化，然后堵塞造成的，也有可能是心脏的心律不整，像我们上集有讲到的那位老太太，她心律不整，然后打出很多的血栓，然后跑到脑部去了，这个叫心源性的栓塞性的中风。是。那血管还有一些呢，是小血管慢慢的堵塞造成的小血管的中风。那当然还有其他，有一些其他，比如血液的疾病啊，或者是一些其他相关性的疾病。嗯，那出血性的脑中风大概最常见的是高血压引起的，叫高血压性的脑出血。那当然年轻人的话呢，有可能各位有听过的叫做蜘蛛网膜下腔的出血，那这个通常都是可能有一些是动脉瘤或是动脉畸形，那这个好发在像动脉瘤都好发在50岁左右，动脉畸形都好发在年轻的脑出血的病人。那硬脑膜下腔出血呢，那个就是好发在年纪大的人，所以它大概分作这两大类，然后会有不同的原因造成。动脉瘤就是在脑中的动脉吗？是蜘蛛网膜下腔的那个血管，是它因为它出现一个弱点，所以它会凸出来，可能是因为长期高血压造成，或是血管硬化造成，然后呢慢慢的时候往外突出破裂造成。那像这个比较跟三高疾病有关，因为我们基金会在宣导代谢症候群放置。是。那三高有关的就是这个缺血性的脑中风咯，因为刚才主任讲到说这通常跟血管的这个阻塞是有关系的。其实跟两个都有关系，因为它血管当然慢慢阻塞一定是跟三高这个有密切的关系。刚才主任已经谈完就是脑中风的类型，那我们先就来请教主任，常见造成这个脑中风的原因有哪些，那哪些是跟生活习惯有关，我们现在就要及早开始来改善才能够做好防治。这是一个非常好的问题，其实脑中风的原因，我们分作两大类。第一大类就是你没办法控制的，比如说年纪，像我已经慢慢迈入到这个中风的年纪了。我们刚才说它是随着年纪跟年纪有关，或是性别，男性比较容易中风，那有人说是因为女性有荷尔蒙的保护，所以会比较年轻，所以男性是比较容易中风的。还有当然有些是跟基因有关系，这个是没有办法预防的。我们今天要提的当然是提可预防的原因，是因为可预防的原因它又分两大类，第一个是跟疾病无关的，第二个呢是跟疾病有关的。那跟疾病 无关的呢分作两大类，就是一个是跟饮食的习惯有关，还有一个跟生活习惯有关。我们现在实际上这个社会的压力，工作压力越来越大，我们现在常常就是在办公室久坐，坐得很久，中间没有休息，这个导致血液的循环比较差。所以现在发现，这个适当的规律的运动非常的重要，我看过你们上一集，曾经推动，就适当规律的运动。什么叫适当规律的运动？就是所谓的333运动。333运动就是每周运动三次，每次运动至少30分钟，是，然后呢让心跳增加30%，达到有效的运动，就是生活的习惯的改变，它也可以降低
中风的发生。那另外一个就是饮食的习惯，大家很清楚哈，假如你吃的盐多了，你抽烟，你喝酒，你暴饮暴食，你熬夜，这些就会造成比较容易中风发生。这个是跟疾病没有相关，是个人的生活的饮食的习惯。那另外一大类是跟疾病有关的。哦，其实最重要跟疾病有关的就是我们一直在推广的三高预防，就是高血压、高血糖跟高血脂。哦，上次有曾经提过，假如你的血压下降十个 millimeter 的水银汞柱，十个 millimeter， 你的中风比例就会下降30%。所以这种三高的控制对于中风的预防非常的重要。我刚才主任讲到，就是高血压其实是在脑中风扮演非常重要的一个原因。是，没错。所以民众如果就是有量血压的时候发现不正常，一定要去就医，也不要有不服药的这个习惯哦。是。那我接着再来请教，就是刚才主任讲到这些原因当中，那哪一些就是原因有没有一个占比上比较多的，可以来跟我们大家就是分享，那大家可以就那个部分来做预防。是。其实我刚刚已经提过了，其实占比最高的在脑中风的病人里面去那个看他的占比的时候，发现了占比最高的第一个就是高血压。所以高血压的预防实际上是非常有效的。好，那我想其实我们有非常多很可惜的案例。那我们以前最有名的就是我们的前行政院长孙运璇院长。哦，非常可惜，他是一个国家非常优秀的一个人才，可是因为血压高哈，导致脑出血啊，让我们损失了一个非常重要的人才。所以我们建议哈，就是假如有三高的问题，有心脏心律不整的问题，一定要用药物控制，因为这个是绝对对脑中风的预防有非常非常大的注意。刚才听主任说，就是这20年来脑中风的治疗在这个医学技术上面已经有非常大的进展，那我们就赶紧来请主任跟我们讲一下脑中风该怎么治疗，那这个治疗上现在有什么样的特性。观众还记不记得我们上一集里面跟各位讲的，就说今年的世界日的口号就是 Minutes can save lifeLearn the science, it's a stroke. 里面最重要的一个就是你怎么样去确认中风的症状，而且呢，确认了以后赶快送119。所以呢，我们那时候有讲说，你要举手、微笑、说声好，不行就扣119。这个非常重要。为什么要讲这个呢？我今天在讲哈，我们脑中风分作两大类。那最多的是急性缺血性的中风，它是又分成急性治疗跟亚急性治疗。急性治疗非常的重要，因为我们的血液哈形成血块的时候，我不知道各位观众哈有没有看过，以前我们在扎手指的时候，或是你受伤的时候，那个血液会随着时间慢慢的凝固。所以哈那个血液哈实际上像什么？像水泥一样，你越搅拌，它就会慢慢就会凝固起来。我们的血液一样，它也会随着时间慢慢凝固起来。凝固起来以后，它会怎么样？就堵住以后，它会跟血管形成一个很硬的实体在那边。所以，假如你在它凝固以后，你再去把它打通的时候，会把血管也打破。所以实际上，你一定要在它没有凝固起来的时候，把这个血块拿掉，好，然后维持它的这个通畅。急性期的治疗，它有两个方式现在确定有效的。第一个就是我们过去几年一直在推的，就是打血栓溶解剂。假如你能够在3到4.5个小时，就中风以后4.5个小时你送来，他假如可以在这个预估他是在4.5个小时血块还没有凝结的时候，我们就会打那个血栓溶解剂进去，让这个血块看看有没有机会把它溶解掉，然后呢让它达到通畅恢复的这个功能，恢复它神经的功能。所以我们在过去一直在推。那现在呢，随着科技的进步，它现在还有一个新的方法。什么方法呢？就是放一个导管进去，直接在那个动脉阻塞的地方把导管放进去。放进去以后呢，它可以用支架，然后把这个血块
抽出来，或是利用像那个吸尘器一样的抽吸的一个机器把血块抽出来。那这样子呢，假如他这个是大血管堵塞，就可以用这个方法，他在八个小时之内，前循环在八个小时，后循环甚至可以在24小时之内做这个紧急的手术，然后呢让病人将来免于大的中风。所以现在急性的治疗实际上就分作一个药物，一个是介入性的支架治疗。哦，现在在台湾哦，实际上台湾的医学非常的进步。假如各位观众有记得我上次讲的哈，尼克森20几年前送到了美国最好的医学中心去，那个时候都没有办法抢救他的生命。可是一个住在竹东镇的老太太，经由现在台湾的医疗，不仅可以把他的生命救回来，而且可以保住他的神经功能，甚至他现在呢还可以处理他的日常的生活，这个是有天壤之别的。所以我们为什么是说请所有的观众呢能够记住我们刚刚讲的，你能够确认他中风，及早送到医院去治疗，就可以得到非常好的效果。那当然假如过了这个黄金期，那就进入到所谓的那只能进入到亚急性期，这个时候我们会用一些药物让他的中风不要扩大，这个时候呢可能会用一些抗凝血或是一些抗血小板的药物，让他的血管的血块不至于扩大，不要让他的小中风变成大中风，不要让他的大中风继续的恶化，这是在亚急性期的治疗的方针。所以除了第一时间要发现就是我们的这个患者有没有中风之外，还要把握这个黄金的3小时，因为在3小时内到医院的话都还可以恢复的还不错，就透过手术。那如果就是错过了这个黄金时间的话，只能做亚急性的这个治疗。实际上现在为什么要讲说要赶快的送到医院去，因为这个脑中风的治疗真的是很复杂。他譬如说他要利用最先进的磁振扫描的影像，他这个影像是需要花时间，它不像做电脑断层那么快，它需要一点时间。可是这个影像对于脑中风的治疗非常的重要，因为脑中风的血管的堵狭窄，它狭窄的位置在哪里，它这个中风狭窄的形式是怎么样，都需要靠磁振扫描的影像来区分。是，然后它的范围有多大，可不可以救，比如说他这个中风的范围现在是多大，预估他将来有多大，可以利用这个磁振的扫描来做一些预估，而且可以让我们知道他属于哪一种类型的中风。所以我们希望所有的民众，当你确定他有中风，立刻送到医院里面来。那我们经由最新的磁振扫描的影像可以去确认，第一个我刚刚讲的确认中风的类型，第二个可以知道他中风的范围的大小，他是不是可以去救治，他是不是堵到大的血管还是堵到小的血管，他的治疗方向都不一样。谢谢主任带来一些这个磁振影像的图卡，我们可以从荧幕上来看到，就是主任带来的这些影像代表着说我们在这个神经外科这边有非常好的技术去就是黄金时间送进来之后可以去判断说病人是塞在哪个地方，然后做很准确的这个手术哦。今天健康线上午茶会已经进入尾声，我们再次谢谢彭主任为我们带来脑中风的治疗哦，也欢迎大家多多分享，让更多人了解如何预防脑中风。那各位网友在收看的同时也别忘了帮我们千禧之爱健康基金会的脸书按赞，才不会错过我们的健康资讯跟系列影片。那我们下次见哦。